乱哦。嗯，晒太阳舒服。嘛，让我倒变过来，你再试一下，硬拍去，把酸起来的，锅热热当。
Thank you.
太热了。还好吧。他这边晒到太阳了。
共学术理论跟笔法都会了。对啊。所以说，身心门爱恁老师来个点。即摆主要是讲，将颜色变安来。嗯。啊，来就是讲，白白甲面啊拢乌色，你要安那留迄两块白？嗯。要留毛到偌济？像讲，我等下很疯狂，我爱留白。啊，为什么？拢乌的，我留这两块是白。我只较浅，只较轻，我等下要安那过来收煞哦。可以有层次。哦，需要层次。啊，无你规只拢乌噜噜哦。歹看。唔是无迄个立体美。嗯。啊，你目像目睭会讲，我自然哦，伊安尼小可闽南话哦，伊迄一种的迄种，爱互你看迄个舒服啦。虽然拢乌的，啊爱习惯话伊唔是规日干乌噜噜。嗯。啊，这到是乌的。外口要安那加伊的迄个工吼，的迄个有真正咧做迄种的污水吼，迄个爱搁一个安排。我拢定甲伊讲讲，其实啥物代志拢习惯来啦。灵活度。昨天您的摄影老师啊，对啊，就简单讲啊，在台湾用相机改来咧做录影，我无，即摆足侪啊，非常侪，我算足早先的，你算先驱啊。嗯，啊，你看我即摆到这条电池，外接电池，十点钟。就每个像以前安尼煲汤啊煲迄个。嗯，啊，连伊烦恼无电。连伊无电，连伊充电。嗯。我，你看我台子拢外口拢过会当接电，刚接电，他主要就是过热或热干，这个换一充电。啊，迄个是你反应啊，话嘛是，不懂伊怎啊了，问题你对唔知啊。啊，就连起啦，连起啊，啊，起啊吧。啊，出在伊啊！啊，我就在想讲，啊，啥会过热？日头嘛，我发着，啊，安尼电池袂晓。嗯。伊有只机仔咧烧啊，安尼嘛袂。而且电压不对，不是电压，那个瓦数。瓦数啊。嗯，输出瓦数不对，伤高啊，伤强。调伊啊，调伊袂合适啊。嗯。
啊，这今麦就是早暗的冷，啊，不然这种天气调到我来拄啊好。